也期待别让我们再一起散落雨下，渺小空间在他的所需求，别逗留我在这里太晚，不到了所以呢，这么快的，这个外围的就是情人步道哦。情人步道哦。所以呢，这个情人步道真长的哦，哦，不是讲情人节才来行哦。你带小三呢，到老啊，麦当来啊哈。